来，老哥，再热的天也阻止不了我吃。醋啊，葱姜蒜，爆香，今天又来一小锅。家里有条件的可以放点杯蟹豆瓣酱、红油啊，我去放多。爆香。哦，看这颜色行不行？乌龙、螃蟹、面包蟹、八爪鱼。少放点老抽，这回差不多了，加点香醋，来点料酒。这小爷熟了，老哥，自从上次扔了锅盖之后，我就不敢买锅盖了。哇，热腾腾的这一小锅，先来个小海兔。嗯，带大米的。嗯，丰富的一小锅。小红贝，别看它小，顶盖肥。嗯，到底是放了那个杯蟹豆瓣酱，口味也是不一般。嗯，进来的家人有多少喜欢吃海鲜呢？嗯，喜欢吃的给大哥，大海螺，搂一只。哦，看这个大黄，来点红油。嗯，有没有食欲？嗯，大裤腩啊，裤腩咱就不吃了。然后呢，这里面的肝挤出来。哇，嗯，大肉。太过瘾了，谢谢老铁，给大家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，一个就行了啊。要想生活过得去，头上必须来点绿。哦，你还要来点红，爆个头。嗯，哇，太漂亮了，有黄，有墨汁，哎呀妈，哦，太烫了。来吧，家人们，哈哈，这满满整整一小锅啊！哎呦，哎呦，我去，料都下足了，咱来点82年的大啤酒。哎，哟，啤酒可以去腥的，老铁。谢谢老铁，给双击，给关注，下个视频。Hello， 带你吃海鲜，大海螺，搂起来，喂，哇去，太完美了，嗯，裤腩露了，肝就不露了，吃肝我会头晕。
它螺真的是越大越腥。今天老铁，给双击，给关注，爆头搂起来，哦，哎呦去，主要带大米，非常难得。有米，有黄，有墨汁。老铁们，就差你们一个双击了。花盖蟹，喜欢吃公的点个双击，喜欢吃母的给个关注。我喜欢吃母的。哇，带黄豆。哎呦，哎，太肥了，花盖蟹就是壳有点硬，其他都还好。哎呦，进来老铁，还是老规矩，今天又是一小锅葱姜蒜爆香。哇，今天老丰富了，天哪，哦，还有龙虾哦，哎嘿，来点香醋。六九，老抽上色，哦吼，来点啤酒去腥。今天老铁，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熟了，家人们，嘿嘿，自带碗筷，等你们啊！这个是毛蚬子，太鲜美了。简简单单一小锅，有喜欢吃海鲜的老铁，给大家点个双击。鲍鱼搂一只，这个大鲍鱼，呜呼呜呼呜呼，呜，哇，绿宝石发现了，这个是屁股，这个屁股不能吃。然后这里是牙齿，牙齿也不能吃，剩下大肉，太鲜美了。哎嘿，哎呀，哦，喜欢吃鲍鱼的老铁，给大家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，海螺开喽！呜呼，必须吃带黄的。今天裤腩不吃了。把这个肝拿下来。
大肉，太完美了。